看到的，这是我的家，里面有很多我的发明。看到没有？这是本世纪最伟大的发明，就是科技垃圾桶。它可以非常准确的接到任何的垃圾，它有大联盟等级的手背，你怎么丢，它怎么接。里面不包，它里面有一些专利权的问题。那我会慢慢的把我的发明一样的介绍给大家。今天就先介绍科技垃圾桶。大家好，我是阿角师。那么这场戏呢，其实就是我在要请大家吃饭，然后我准备了一桌非常好吃的菜，然后呢，有一个我最新的发明，就是叫做食物胶囊。那个胶囊呢，你只要放到这个盖子里面，盖住之后，只要3秒钟，打开之后就是一道菜，非常好吃，有龙虾啦，有排骨的啦，9道菜。我刚刚那边拍到肚子很饿，那如果每一天的伙食的盒饭都是吃这个，哇，那真的会可能会不联系啊。就是第一天拍的时候这样，然后最后一天一那个肿胀。跟各位介绍一下，这是我第4项发明——勇敢说爱机，哈哈。那你可以看到上面有一些小巧思，它这是它的控制器，它可以加强它的力度。那今天因为适逢情人节嘛，七夕，对不对？七夕情人节，我们在干嘛呢？我们刚好在拍这个勇敢说爱机，也是很应景。在情人节才会说我爱你，甚至不说，情人节还是不说。那什么时候说 ？maybe 往生的时候。对啊，对不对？所以你现在不说，你等到什么时候？所以不要再盯了。不管是友情、爱情、亲情、奸情，通通都可以说。只要是有感情，就把它大声说出来。不敢的话，来救你，借你，谢谢。大家好，我们是胡家姐弟。厨房欢迎来到。今天我们要做什么菜呀？今天我们先做那个钢铁人钢铁人啦哈，这钢铁人啦，他煎早午饭烤，通通拿不少啦。那为什么胡家会有这种东西啦？对，大家可以看到，这是在我的房间里面，是胡小的房间里面，你看充满了这个科技感，而且太阳很大。对。太阳很大，所以必须要戴墨镜。墨镜干嘛？这是高科技的，这 VR 眼镜开玩笑，那个效果是非常厉害的。它可以穿透看到其他场景，没错，其他人在其他地方做什么事都看得到，直接穿透你的内心，一干二净。你在想什么？我们对不对？了若指掌。你家放那么多板子干嘛啦？怎么我家都？我们家没有，因为这个东西也是我的发明。就是我们会在这边就是玩一些游戏，玩斗地主。你是说在这边玩一些？没错。都是高科技来的，我们福家，我弟弟高科技人才。没错，而且呢，现在这个时代就是网络要替代马路，对不对？所以在家里面，你就可以就不用出门了，什么事情都可以做。很有道理。对啊，你也不用出去逛街了。就完了。就先介绍到这边，有空来玩啊。